回到节目现场。在起床之后，如果突然发现颈部紧绷和疼痛难以活动，其实这很可能就是落枕的。是的，这时呢，很多人呢可能会习惯性的扭一扭颈项，或者是让家人帮忙按摩，这些方法正确吗？到底怎么做才是缓解疼痛的正确方法？今天的生活小学堂一起去看看。早上醒来扭动脖子时疼痛难受，每次要等上好几天才会好转，这种情况中医称为落枕，西医称为颈椎拉伤。这些症状呢，通常是因为肌肉拉伤。所谓拉伤呢，就是比如说在错误的姿势太久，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呢是没有注意到自己的姿势，当清醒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有可能在那个姿势躺上了5个、6个，甚至7、8个小时。所以呢，如果错误的姿势呢，就会累积造成肌肉受伤，就会有这个疼痛的现象，甚至是转动啊，都会有疼痛的现象。落枕是因为那个颈项部位的经络啊，闭阻不通啊，气血循环不畅，那就会导致疼痛。中医有句话叫做啊，不通则痛，特别是在夜里的时候，温度比较低。加上新加坡比较容易吹空调，或者有风扇对着颈项吹，都会导致气血瘀滞在那里。那当然，我们也有一些，因为颈肩的长期劳损，或者是说颈部的这些因为搬提重物造成的扭伤，也会因为气滞血瘀导致它的这些落枕。骨科医生说，枕头的软硬度高度不当是导致肌肉拉伤的原因之一。每个人的脊椎骨的形状呢都是不一样的，有一些人颈项是比较多前凸，有些人是比较多后凸，所以要找一个适合的枕头配合这个颈项的形状。在平躺的时候呢，侧睡的时候呢，看的也是同样的3部分，第一个是看他的头，第二是看他的颈项，第三个是看他的身体，就是肩膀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肩膀同样的是敷在船舷上，然后这个突出的颈项的部位呢，就必须要支撑那个颈项，一直到这个脊椎骨，如果是后面往后面看的话，要保留一个中心的直线，就是说这个脊椎骨从身体啊到颈项啊到头啊都要维持一个直线。如果用这样的一个枕头的话呢，因为这个枕头呢本身的厚度相当的大，加上它是属于比较硬的枕头，所以呢它就不容易让这个头呢自然的沉进去里面，所以就会把这个颈项的形状呢推离这个床的表面，造成它的那个直线呢已经造成失去这个中心的直线，就是脊椎骨到颈项到这个头壳的直线。要缓解疼痛应该怎么做？服用消炎止痛药是否有效？外面呢可以买到一些止痛药啊，或者是肌肉松懈的药，大部分的止痛药呢是相当安全，外面也买得到，其他比较严重的痛就可能需要更强的药，这些外面买的话呢就比较需要小心，因为外面配的药呢都有可能会有一些内固醇的成分，内固醇的成分如果太多的话呢，太高的话就会有可能会影响身体的一些器官啊，甚至免疫系统，所以如果是疼痛相当严重的话呢，我的建议是可以看医生，医生做出正确的配方，可以借用热敷来治疗。而热敷呢，只需要把毛巾泡在一个温水，差不多40度，然后敷在疼痛的部位，通常差不多需要10分钟的时间。医生提醒，肌肉一旦拉伤，就不应该强行扭动颈项。伤处一般在1-2个星期后会好转，但如果情况加剧或是频繁落枕，就可能是颈椎病的预警信号，应求医诊断。中医一般则会根据症状通过针灸、拔罐或药物来治疗，中医也建议患者尝试按摩相关穴位来舒筋止痛、祛风散寒。首先我们介绍第一个穴叫做外劳宫穴，外劳宫穴在手背，在当我们手指弯曲时，它会凸显出2个掌骨，这是在2掌骨和3掌骨之间，在2掌指和3掌指后0.5寸的地方啊，那这个穴位也叫做落枕穴啊，是我们治疗落枕的经验穴。那平时按压的时候，它有酸麻胀痛感，
啊。那我们一般按压50次，我们按压穴位的同时，扭动我们的肩膀和颈部，让我们的气血得以通畅，那使我们的疼痛得以缓解。另外一个穴叫风池穴，风池穴在我们的脑后枕骨的下面，这有两个凹陷处，按压时会有酸麻胀疼痛的感觉。那我们可以顺时针或者逆时针进行按压50次。平时我们如果没有落枕的时候，也是可以按压这两个穴位的，它会有区分通络止痛的效果。另外，饮用葛根玫瑰茶也有助于通络止痛。葛根就是我们俗称也叫粉葛啊，那大家买回去可以去皮削皮了，然后切片，切成薄片或者块状，或者是到药材店买一些葛根粉，然后加一些玫瑰花啊，还有一些红茶的茶泡，一起放在一个容器里面，沸水去冲泡，然后放置5分钟左右，每天可以一次。玫瑰它有行气解郁的作用，葛根可以起到舒筋活血、放松颈部肌肉的这个作用。要预防落枕，平时必须维持良好坐姿，挺直背部，臀部贴椅背，看荧幕时视线应该平视或往下约15度范围以内。在维持同个姿势40分钟后，建议做一做伸展运动，例如仰头向上看，停留5秒，上下左右各做一遍，对于松弛颈部肌肉有一定的帮助。今天的视窗有约就播到这儿，欢迎浏览8世界新闻网以及新闻深呼吸的 Facebook 页面收看网络视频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与您再会，再见。